大家好，我是老李，收拾自己，然后呢去市里逛超市，买一些需要的东西哈，家里缺好多东西了，去买点儿。今天不是和我们家老新吵吵了几句吗？他也不拉着我，他今天那个下午没有出活，就是明天的活没有出，所以说今天晚上不走了，在家里。虽然说在家里，他也不拉着我去市里，我来回打车吧哈，来回打车去市里的话，少不了40来块钱，比较远呀，路程比较远。我开车，我这个车技几斤几两我自己有个数哈，所以说我就不开了，特别是晚上，视线更不好，对不对？我还是打车吧，家里也有车，他今天晚上不出发了，车那不停在楼下吗？但是我还是不开了，还是果断的，做到就是说心中有数。现在就说涂护肤品，换衣服，就要出发了哈。他这个人小心眼儿，就是。你说女人买几套衣服不很正常吗？多正常的事儿！哎呀，那个样儿！我说你和我一起去市里啊，哈，家里缺一些东西了，你帮着开车。你不是有那个本事吗？你怎么不开车？你还求我？你有本事别求我。那人家说这么几句话，你说你再去求人家，那就是自己有点没数，是不是？涂脸啊！平时我在家里哈不涂那个护肤品啊，因为太热了。但是出门去市里，把自己捯饬捯饬哈。我这皮肤啊太干燥了，说实在的，严重的缺水呀。乳，我感觉男人怎么比女人这个心眼还小呢？那个季节，我跟你说，谁那个一个季节不添几件衣服？我这今年够可以的，因为他太忙了，都没有时间陪我，没有时间出去逛街。我呢就是在网上买了几件，是不是？那加起来有多少啊？加起来也就是300-400块钱啊！我算了。为啥我又买呢？因为我看着不错，那个挺便宜的哈，也挺好的质量，所以说再买一套，计划着，明年就不买了。哎呦，怎么晕？我是感觉，哎，说话说多了缺氧，它晕。秋天也不买了，秋天，冬天也不买了，一年前几套衣服，这不是多正常的事儿？你说，这样子。我给孩子做了点饭哈，无论发生什么样的事儿，但是给孩子做饭是雷打不动的。我和他吵归吵，闹归闹，但是孩子的饭我是按时做的，不会耍小性子哈。哎，我们两人吵架了哈，孩子饭我也不做，那就不对了，是不是？孩子毕竟是无辜的。涂点这个防晒吧，虽然说现在太阳也落山了，也要涂点防晒。它有点给你遮一遮这个瑕疵，不是？脸上这些斑啥的太多了。你说他挣钱，他就随便买随便花，随便买衣服，我都不愿说了，是不是？都保持沉默了。那我买几件就不行了，我买几件。家里洗头膏啥的呀都没有了，所以说我要去市里买点。还有好多那些东西啥的，日英啊哈。哎呦我的妈呀！想一想，去一趟来回40多块钱，我这是心疼啊！是。画这个眉哈，穿这身衣服，牛仔裤，然后呢这个短袖衫。背着这个包哈，这个包买了好几年了，基本上没怎么背呀。一般出门都背那个绿的，那个绿的那个皮都磨破了。那个绿的其实我也没背几次，但是呢，它这个皮儿哈不知道咋回事都破了。
反正这个怎么也那样？这个，啊，这个怎么也有点破皮了？我发现这个包不能那个挂在这个墙上，这么一直这么挂着，不然的话这个地方不好啊。对这个地方，你看没有？就像谁给咬了一口似的。背这个包，然后呢化了一个简单的妆哈，你出门多少再化一化，就这样。还可以吧这一天。朋友们看一下这个包，这个包400多呀。然后呢，挂了墙上，墙上有个钉子，挂了墙上之后呢，这个地方呢成这样了，就像破皮似的要。妈呀，这个点儿堵车正好，费劲了去。我又不堵在哪儿看。下班高峰期一般都堵，每个地方都堵。多少都有点堵。嗯。寻思给我们家老秦买个绳儿，不便宜都。寻思给我们家老秦买条裤子或者买个绳儿，结果呢一看价格不便宜，我是到哪里都想着他。买了一瓶洗头膏，然后呢给老秦买点面包，现在去超市。喜欢买购物请注意，对咱们有新目标，加紧开封节日进到超市不可数，谢谢姐姐。这些够了哈。现在给你爸去买点面包，领着我们家老大出来的。面包在那边。面包在那边。好，去看看面包。看看水果便宜不便宜？买点水果。逛了一会儿也没买多少东西，吃来吃去就是这些，是不是？有的东西太贵了又舍不得买，就是这样。哎呀，看着这些零食也眼馋呀。买了一箱牛奶，80多块钱，我的妈呀！牛肉都是热鲜的，今天还热乎的。在这等车，买好了哈，现在在这等车，打车回家。不是啊，老秦，我这是逛回来了，你还没有吃饭呀？啊？给我做饭，我得洗洗澡。给你做饭？你自己就不会做顿饭呀？啊，非得等着我回来再做饭？逛超市回来了哈，我赶紧给老秦做饭啊。逛超市回来了哈，朋友们。刚进家门，然后呢，我们家老秦就站在门口。老李赶紧给我做饭哈，我还没有吃饭。我不是临走之前给孩子把饭做好了吗？然后呢，吃饱了我才出发的哈，领着我们家老大去逛超市。老二在家里，老秦看着。因为孩子都吃饱饭了，所以说出门我也不着急了哈，放心比较哈。老秦不是没吃饭吗？非要等着我回来才吃饭，你就不能在家里自己做着？你说气人不气人？把我累坏了，出去一趟，来回打的车花了40多块钱，非等着我，非等着我。你说我是钱打的吗？你说啊，回来家一住不住，还累的那啥似的，还要赶紧给他做饭。现在给他弄点饭吃哈。今天中午老秦不是生气了吗？给他做的大锅他也没吃，这不是？给他加热吧，切一点，弄点汤哈。弄点香菜，香菜有没有了？搞点香菜。我这回来家还一住没住啊？怎么跟个孩子似的？你说，
这香菜也不好了。现在去洗澡了他。你说我今天晚上如果不回来，他不吃饭了？今天中午他没怎么吃啊，还这个油太大了，弄下来了。饭已经熟了，吃吧。你说我们逛超市你就不能拉着，啊，来回打车就花了40多。今天中午闹得不愉快，我妈送的水饺，老辛吃了有2个，然后呢大锅基本上没吃大锅。我寻思你这个大锅你不能吃了，没想到这不还吃。我不吃我吃啥？不是我去逛超市，你在家里你不能弄点饭吃。不爱弄。没有了，让我吃了那个算。拿。你这人还真行，真是哈。今天中午没怎么吃饭，然后呢，今天晚上这是几点了？你说，快9点了，你在吃饭？你说，早饭不怕晚。我逛超市花了200多块钱呀，买了1箱脱脂牛奶，那里面是24盒，84块钱，我的妈呀，不便宜呀！你喝脱脂有啥用？有没有用你知道？孩子也喝，我也喝，正好我也可以喝。买了点零食，然后呢，我又买了一个好一点的内衣，100多的，加起来总共300多。光逛超市花了240多块钱。花钱如流水。啊？花钱太大手大脚了。这个牛奶哈，我们家里没有还不行，孩子，咱前2天反正是喝1次，就这样。这1箱是24盒，总共80多块钱。这个偏贵，这个脱脂的偏贵，我也不知道这么贵呀、我的妈，一付钱80多。你别等着喝过期了啊！你干活也烧2盒吧。不是你跟我过了1天日子了，知道我喝牛奶喝不了。买了点这个香蕉，这个小的香蕉偏贵哈，是13块多1斤。那你干活的时候烧点哈。来，买大的就行，还非得吃小的。让人家一看，有钱的主儿。买的面包，让老辛烧着，放车上。饿的时候呢，那个吃一点。这不是？这都是独立包装的啊。这个。我现在要那种面包片就行，你买那个干嘛？这不孩子吃的？我看你也像个孩子呀，那就这样的，吃起来也方便，是不是哈？给老辛买的。孩子喜欢吃那个懒人焖饭，所以说买了1包这样的肠，光这样的肠就花了20多块钱，22。我们家孩子喜欢吃那个懒人饭，懒人饭你放肠，放香肠。这个都打开吃了哈，这1包是15板栗。还买了一大包这样的面包，买了1瓶洗头膏，70多块钱。这1瓶洗头膏
70多怎么又用那时候，78块钱。逛超市哈，这不是没见着东西就花了240多。然后呢，有的朋友说，俺老李也对自己好一点，买个稍微好一点的那个穿在里面的哈。我呢这不狠了狠心，花了100多块钱买了一件儿，我就不让你们看了哈。这是逛超市的，245块3毛8。你看老秦，来，看啥？就这么件东西。是你光买贵的，它不贵太。光那个洗头膏就78，还有什么大头的哦？那个牛奶是84，这就是接近160了，是不是？这个香蕉15，然后呢那个菠萝包也是10多块钱，还有那个一些那个椰子片儿，那一包是15，还有那个板栗15。还买的啥？反正是杂七六八，反正就这些。这一个袋3毛钱呀！要个2毛的还不行？我这要了一个大的，我怕那个不够用，不是？这一个袋3毛。哎，我们家老秦真可以，还得等着我来给他做饭。你看看这个本事，老秦，我穿这个衣服好看吧？穿这个衣服，你看看，你好好看一看去，好看吧？我腰这不还是1掌、2掌、3掌？我这瘦的够可以的了哈，别要求高了。你还想让我怎么瘦？你还想让我烧香蕉，吃一个。不爱吃。好了吧，不爱吃，你把这块大骨头啃了。不爱吃，你看这不是又吃了这1斤点儿。今天中午就吃了2个水饺，好像是，这不是又剩下了。然后呢，大骨你看这不是，那就吃了几口，又不吃了。